个段位的玩家呀，还是你就感觉打得比较鲁莽啊，不会退让，你懂吗？就是那种判断有问题，比如说这波不能打，哎，还是要打，就这种。我要学E了，交了个闪，我下一波E还早，撞到他就死了。他身后要没人的话，他身后怎么没人？当然他死了呀。A 塔，哎，不行，跟不上，跟不上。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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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得回家。感谢峡谷录播党交一手学费送上的两个大飞机啊，谢谢，感谢你的学费。时光就要开始了，今天看直播啊，不看录播了。可以考虑直接抓波下这个布里茨梅森。炸药前的最后一杯，可以直接去抓下。吃波大鸟，嗯，先回口血，撞一下，再回口血，这就满了。欢乐时光就要开始了，然后直接去吃吃甲虫，你们别压，放出来。我打完吃甲虫就三级了，但是这个线好像，哎，被推过去了。那算了，中路也没机会。那我们这一盘就围绕着下路打，直接去他的野区，他们没时间插野啊，这里都没有眼的，他们被压线了，哎呦，被抓了，我来了，哎，我被挡了，只能这样了，算了吧，那个杀不掉，我这个巨魔伤害太高了，我得好等一下技能 ，OK。哎，他这个 Q 没打中，算了，这个线不太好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杀不掉杀不掉，他们没那么傻，没想到这个诅咒巨魔的想法跟我一样，但是不亏的啊 ，AD 换 AD， 吃一波核心，诅咒巨魔不要跟他打，打不过。硬拼是拼不过的，他伤害很高，只有风筝塔。好，再吃一波大鸟。再吃一波四甲虫，然后看情况啊，再抓一波下或者回家。这个线应该是没机会。我野区他不敢去。好像下路。打不过啊，被人家双杀，打得太凶，要么就被拉了。打烊前的最后一杯，我要去我的蓝 buff 了，吵起来了。
中路有机会。回了，这诅咒巨魔的等级比我低一级的，这波咱们可以去勾引一下。他这里没有眼，没有眼，别怕，勾引，好，非常好，我没有惩戒，这个E不要着急交，先给惩戒，先给大妖桶，然后跟上。哎呀，角度不对，我的办法，这个线把它压进去，这个线非常不好啊，要给它推进去，推进塔下。哦，有 TP， 吃波大鸟。可以单杀了，别怕，这诅咒巨魔要追的话他肯定死了，顶一波，别怕的，他跑不了，他打不过的。嗯，很好，机器人来了，快撤，危险，女儿这怎么过来的？这一定从哪个角度杀他？下路的线压得太深了，我不好抓，但他们在塔前玩着玩着又把自己玩死了。像这种的话呢，真不好帮，还是去打龙吧，控龙吧。我先抓一波中，再打龙啊。这一块扫描一下，确定没有眼。不，还是别推花的，别推这个花朵。推花朵的话呢，我被看到了。全是视野，尝试偷一下，抓下也行，偷龙也行，他们这里没眼，我没有惩戒，但没关系，我在偷，他们不知道的，我不会被龙打死的，他打不过我，我溜了，够了，啊，偷一条龙 ，OK 的。来一杯吧。上路到现在没去过，抓上收益不大。这波可以考虑抓一下，我要吃峡谷，先往中走，中路这个卡萨丁进攻性有点强，打得比较激进，你可以勾引一下，只要他一叫啊，我就一闪出来，他就秒了，好，他死了，吃一波塔皮，不行，有人在，那还是吃一波峡谷吧。我们的任务就是控龙，控峡谷。老是杀人也没啥意义。我要开峡谷去了，这刀没来了，没关系，
嘿，你们这个还要过来吗？抓我啤酒人！抓一波中，抓一波中，或者抓不上，我就把这峡谷开了，贴墙走。没有视野，冲一波大鸟，他中路不见了，还能回家了。我要开峡谷了，来一杯吧。吃，没关系，我有大招，一个大招接个桶，没关系的，打撞惩戒绕走位，每一次我有金身，然后肉弹冲击马上好，怎么说好了没，我靠，这些人就上下拳来了，把我杀了他们不赚的呀，我跑不了了，他们很亏的。关键是我还换了一个，这个 E 不上去，没办法了。他这个 E 技能呢，只要你周围站着人呢，他就一定会撞到人啊。这个效果呢有好有不好，不好就是当你在这个时候想跑的时候你跑不了，好的话呢是你很多混战的时候别人想要躲你的E技能不好躲的，你一定可以撞到他，不管你哪个角度啊，正面后面还是侧面都可以撞得到。准备第二条龙了啊！我九级啊，发育的非常好。他们团战是打不过的，我现在输出比他们中路高很多。来，对面想要插了个眼，这中路插了个眼。哎，我比你高两级，你怎么跟我打？这布里茨已经被我包夹了，顶他。炸他，卡走位，跟着后面走 ，K 头怪，啊哈哈、啊！好，这条路，他们不敢来了。来来来，强杀一波，强杀一波。烈火重生，来了，没事的，我可以一打二，不用管我，我顶死你，我炸死你，一个大招吸了口血，我可能要被包，他们的中路可能要来，我炸死他。哎，你得死，肉弹冲击，捅着，先溜，看好卡萨丁，看好卡萨丁，看好卡萨丁，我被看到了，但是我不会跑的，我要杀他，没错，就是，哎，哎，我的醉酒狂暴消失了效果，不然他死了，这波我是完全可以杀他的，我肉弹冲击过去，一个醉酒狂暴的平 A 附加这个百分比伤害，再加一个滚动酒桶，他就死了。但是为什么没杀掉，是因为我的醉酒狂暴的那个平 A 效果消失了。哎，
正好消失，我撞过去的时候正好消失，你看他那个动作就能看得出来。这个 Q 当然不能蓄力啊，古拉加斯的 Q 不要蓄力的，蓄力是炸不到人的，除非几何桶啊。我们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几何桶蓄力红温桶，但是很多时候是不可以用这一招的，要看情况啊，要看情况。他这个 Q 蓄力的话有个伤害的提升，但是一般情况下是不能蓄的，只要你蓄力就炸不到人了。吃峡谷，下了时光就要开始了，下路也没了，对面好像挂机了，你方你看都出来了，挂机了，他们中路挂机了，他们中路，哎，勾引一下，好，炸过来，来开峡谷，结束他们，他们中路不玩了。没关系，他不敢上的，我被挡住了。肉弹冲击，惩戒，撞了个空，峡谷，好点。你们不玩喽。再撞一波，好，这 OK， 这三个果实一路逃跑啊，这个设计有意思啊，一路给你跳出来，欢乐时光就要开始了，回家，服了吧？恶意逃跑，来个切魂君。说杀人书也没用了，对面不玩了。来一杯吧！哎呀，
来展示一波几何桶。展示一波几何桶啊。好大一只。